好，谢谢这个 Sleep Nova 帮我这个做介绍。那也很开心可以这个连续两天来参加 Coast Cup。好，那希望我明年还有机会可以再赞助各位了。好，不要受到 Coast Cup 的诅咒。好，那这场呢，好，这个主要是跟大家谈这个 HTML5 哈，这几年在不管是 Web 的开发，好，或者是尤其是 Mobile。这个手机或者是平板电脑的这个时代来临，好 ，HTML5 逐渐成为显学，好，而且现在啊，所有的 modern 的 browser 好，对 HTML5 支援其实都好蛮完整，啊，也许不能说完整啦，哦，因为规格实在太多了，好，所以那既然这一场 session 好是这个哦，等于说是赞助商的议程啦，好，所以我会比较 focus 在 Windows 8上面。好，那当然我尽量还是以技术方面啦，好，所以我还是会提到一些这个就是比较偏 HTML5。好，那主要是跟大家介绍，好，现在微软这个下一代作业系统 Windows 8，好，现在已经在 RTN 的阶段，好，不过正式的上市是十月底。那 HTML5。在对于各位开发人员来讲，好，他在 Windows 8上面扮演什么样的一个角色？那今天我的 agenda 其实很简单，好，就是讲说 HTML5 在 Windows 8上面做开发有什么样的一些主题，好，包括第一个 IE10， 好，过去大家讲到 IE 可能就是这个比较不是很好的情绪啦，在看这个 browser， 好，不过主要是今天来跟大家介绍 Windows 8，好，内建的是 IE10 的 browser， 好，那它在HTML5 上面其实有很大的一个这个支持的程度，好，我相信大家可以这个网络上面都有各式各样的 benchmark 或者是文件，好，那我也不用说特别在这边卖药，好，那另外一点的话就是现在Windows 8，好，等一下我会简单秀一下有这个引入了这个 apps 的观念，好，那甚至在 Windows 8上面也有 Windows Store， 好，一个这个 app 的 ecosystem， 好，所以身为开发人员，好，你想将你的创意、你的 business， 好 ，extend 到一个新的平台 Windows， 好，也会是一个很重要的，而且很有 potential 的一个平台，尤其是现在的Windows 8，大家都已经知道，它除了原本 x86 的电脑之外，好，未来也是支援 ARM base 的 device， 好，所以整个 ecosystem 来讲，好，是非常有潜力。那再来，当然，好，讲一些这个关于工具或是一些 framework， 好，来开发一些 HTML5 相关的一些问题。好，那因为时间比较短，所以我就直接开始。好，那 IE10 在目前好这个 Windows 8上面有两个版本。好，其实说两个版本不太精确了，它其实只有一个。一个 IE10， 但是它有两种，它是比较特殊的一个应用程式在 Windows 8上面，它有两种呈现的方式，一个就是跟过去你在使用 Windows 的作业系统一样，桌面上有一个 IE 的 icon， 点下去打开，好，一个 IE 的 browser。那现在既然讲说在这个Windows 8，好，有一个新的大家可能这两天看到我们摊位上面有两台这个 Windows 8的展示，好，我们有一个新的 Start Screen， 好，新的开始画面，好，已经不是开始功能表，是一个开始画面。那在那个环境下面的这个IE， 好，它也是一个这个等于说像其他的 App 一样，好，整个全萤幕的模式，而且非常适合 Touch， 好，触控的操作。好，那比较特别的是，好，在这个我们讲新的这个开始功能表下面的 IE 呢，好，它是走向当初出来的时候是说走向 plugin free， 好，也就是希望说在这样子的模式下的 IE10， 好，它是不让这个 user 可以或者说开发人员去安装任何的 plugin， 好，要走向 plugin free， 所以你所有过去听到任何的 browser 上的 plugin， 好，基本上在IE10 这个在这个开始的这个 modern UI 的环境下，它其实是不允许安装 plugin。那传统的 IE10 当然没有问题，你过去这个顾虑的一些银行转账，或者甚至是一些existing 或者 legacy 的一些有需要 plugin 的一些 solution， 还是可以用 desktop 的IE10。那所以在这个新的这个 IE10 的模式下面，既然走向 plugin free 呢，那就好希望做网页的人，好，他可以
大量的来使用 HTML5 作为这个开发的标准。那各位可能知道，可能不知道，在微软其实从 IE8 开始就是开始实作这个HTML5 相关的规格。大家知道 HTML5 其实基本上是一个集合的名词，它包括了可能 HTML 本身 tag 的这个新的标准啊，还有包括一般的语义的 tag 或是 form。表单的 tag， 甚至还有 CSS3 的新规格等等，好，那非常非常多。但是 IE8 实作的部分并不多，所以各位可能就是说对于它开始支援 HTML5 这件事情不是很了解。好，那普遍来讲，大家比较常听到说 IE 开始支援 HTML5， 可能都是听到是 IE9， 就是去年三月 release 的这个 IE9。那它实作的一部分的这个 HTML5 规格，那其实有蛮多的规格都蛮实用的，像 Canvas 啦、SVG 啦，或者是一些重要包括 CSS 字型等等，然后一些DOM API， 一些 DOM scripting 的一些 function， 它逐渐的就是跟 W3C 的标准靠拢。就是过去你在 IE8 以前你要注册一个 event handler， 你可能针对 IE 要写另外一个 function， 但 IE9 之后就是跟所有的 W3C 的规格一致。好，那上面列的当然就是一个IE9 开始支援这个HTML5， 好，不管是在 HTML、CSS 或是 JavaScript 的一些 API 上面开始都有新的支援。而且 IE9 最大的突破是 IE 将整个 JavaScript engine 改写，好，就是过去的JavaScript engine 是跟 IE 的这个浏览器是绑得很紧的，而且它是以这个 com component 的方式去做。那 IE9 之后是另外独立的一个新的 JavaScript engine， 叫 Chakra， 那它大量的将这个一些新的跟这个系统可以帮忙做加速的部分，这个在新的 JavaScript engine都有来做加速。所以从 IE9 开始 Canvas， 举例来讲 Canvas 做 2D 的绘图，为什么 IE9 一直敢说自己的效能好，因为 Canvas 的这个 API 呢，在 Chakra Engine 上面都会直接来使用这个系统 DirectX 做加速，所以在效能上面 SVG 啊或者是 Canvas 这一类，那从 IE9 开始它的效能其实是直接是用硬体来加速。那一直演变到今年，这个随着 Windows 8来上市的这个 IE10， 它其实支援的更完整，像 CSS3 啊，一些 Transform、Transition 啊、Animation， 或是 Grid、Flex Layout 等等，Multicolor， 你要做这个一些排版的，那还有很多很多像 IndexDB 啦，或者是 WebSocket、WebWorker， 或者甚至是 SML HTTP Request Level 2。很多很多这个开发人员很希望可以这个在 Web 上面发挥的功能，在 IE10 上面其实是非常非常多。那后面的 reference 的 link 会大家就可以自己去查说，IE10 到底是想要用的这个 HTML5 的 API 或者是 CSS3 的一些语法。好，那接下来我用一个例子来示范，就是说这个前一阵子这个微软跟 ColorRoop，各位如果手上有这个Android 或者是 iPhone 的手机平板，那可能有些人有玩过，或有些人没有玩过这个游戏，它其实是蛮 popular 的一个游戏。那它的网址就是 colorrope.ie， 它这个是完全用 HTML5 所开发所改写的，因为你可以看到它的这个游戏的表现的顺畅度，其实是非常，就是说可以来玩游戏的，并不会说因为你用 JavaScript 来做这个 2D 的这个开发而有什么这个效能上的 issue。 所以像这样子的 2D game 其实表现得很顺畅。那如果各位连到这个网页 colorrope.ie， 那除了玩游戏之外，右上角有一个他们这个 behind the scene， 就是说他们在开发的过程中怎么样的去有什么样的挑战啦，或者说他们用 IE 的这个 performance 的测量，或是用开发工微软的开发工具来讲，可以帮助他们在移植的过程中有什么样的一些辅助的效果。好，那当然啦，就是说它既然是以 HTML5 所开发的一个这个 web game，
好，所以当然不是说只有 IE 才能够 run， 好，当然你的 browser 是支援 HTML5 都可以 run 这个游戏。好，那 HTML5 做这个 webgame 其实大家这几年来看越来越就是越来越多。好，那这个那我除了说在 IE10 上面，好，那另外一点就是我跟我今天讲的比较有关的，就是 ColorRope 这家啊、哦，这家它这个叫什么 Zepto Lab， 他们开发了这个好 web， 用 HTML5 开发了这个 ColorRope 的 web 版，好 HTML5 版本。那他们后来直接几乎在没有改动任何这个程式码的状况下面，好，这就是我讲的这个 Windows 8好新的开始画面，好。新的 Windows 8没有开始功能表了，全部都变成这个开始的画面，有一个 Store， Windows Store 可以，就像其他的这个platform 一样，你可以 submit app 到这个 platform 上面去，让消费者来下载使用。那 Zepto Lab 呢，他们在开发完，这个用 HTML5 开发，他们的这个 game 之后，几乎是没有任何的修改状况下，就可以把他的 game 搬上 Windows 8的 app。它这个也是都是以纯 JavaScript 所写的，好，这个 application， 好，各位可以看到它游戏的表现，好，还蛮顺畅的，好，并不会说因为是 JavaScript 写，所以有效能上的疑虑。好，所以呢，好，从这一点就跟大家带出说，在新的这个 IE10 上面，好，你的 HTML5 的可以发挥的空间变多了，甚至是可以很快的把你的application 带到这个新的 Windows 平台上面。那这边很快的让大家看一个图，就是Windows 8当然保留了原本这个 desktop application， 微软过去的这二十几年来的所有资产，你过去的可能过去您或者是您公司开发的任何的 application 在 Windows 8上面还可以继续执行之外，那就是我讲的这个新的 Windows Store apps。那它可以开发 apps 的这个语言呢，好 C++， 好，还有这个 Dart language， 好 C# VB， 好，这些都没有问题。那最特别的就是，好，还可以使用 JavaScript 作为你 app 开发的主要的使用的程式语言。好，那 HTML 跟 CSS 就是作为你的 presentation layer， 好，你的画面的 UI 啦等等。那你可以就像这个ColorRope 一样，好，你完全就是用 HTML5。好，去开发你的 app， 你的 game。那如果说你需要一些系统方面的 API， 好，这个微软也有提供 Windows Runtime 的 API。那它透过了一个技术叫 Language Projection， 好，这套 API 虽然它用 C++ 做开发，但是它的 interface， 它的 API interface 可以project 到 Dart Language 或者是 JavaScript。所以当你在开发这个 app 的时候，虽然是使用Windows Runtime 的 API， 但是就好像你在用其他的 JavaScript library 一样。那既然执行你 App 的是这个 JavaScript 引擎，它同时隐含一件事情，就是你现在所使用的任何 JavaScript library 都还可以持续的来使用，在你的 App 开发。那当然总会有一些例外，因为有一些这个 JavaScript 它的 library 可能它用了一些这个比方说 Flash 啊，或者是其他的 plugin 来辅助，像一些 file uploader 它可能用Flash 来实作，可能就没有办法来支援这部分。但是像是jQuery 啦，或者是这几天可能有人在介绍 YUI 等等，这些大家常用的framework， 在你的 app 上面还可以继续使用。好，那这张图是比较这个细部的了，就是说这个你 JavaScript 你可以纯粹像你在开发 web 一样写你的 JavaScript DOM script。你那些什么 document 打 get element by id 啊，或者是jQuery 的这个 dollar sign 的这个符号，都可以继续的用。那 WinJS 这个 library 只是说，如果你要做的像 Metro style 的 app， 或者是我们讲现在讲 Windows Store app 的话，它可以帮你有一些控制项，做的像这个 Windows 8 style。那 Chakra 是执行这个 JavaScript 的引擎。好，那其实 Chakra 这个部分，它就是帮你把一些像是 Canvas 2D 的绘图啊 ，3D 的绘图，还有 CSS3 的 3D Transform、SVG 等等，它可能就可以透过它来，使用 DirectX 来加速。那开发人员你不用去烦恼这个问题，这个都是 Chakra 帮你做完。那用 HTML5 开发这个 Windows Store 的 App 呢，它的特色有哪些重要的 feature？ 第一个就是我刚才讲，
将来这个 Windows 8上市，除了原本 X86 的电脑，还有 ARM-based 的平板啊，或者是 ARM-based 的 device， 上面如果 run 的是 Windows RT 的这个版本，那基本上你用 HTML5 开发的这个App， 你几乎不用改这个任何的 code， 我之所以讲几乎是可能有些人会用到一些用 C++ 写成的 extension， 那可能 C++ 的部分要重新 compile， build for X86 或者是 ARM， 但是你这个只有 C++ 的部分要改，如果你是 pure 像 ColorRope 这样，它全部都是用这个 HTML5 开发的话，它天生就是会 cross X86 跟 ARM 的platform。那它的这个 HTML5 支援的能力基本上就跟系统当时的这个IE， 现在当然就是 IE10， 它的能力上是一模一样的，所以它的支援到底怎么样，你看 IE10 现在是看 IE10 它的支援程度，所以一模一样。那在这个 Windows Store App 里面有这个 WinJS Library， 它主要就是跟系统 Windows 8的系统来结合，做帮助你打造符合 Windows 8 style 的 UI。 那但是如果像 ColorRope 这样子，它只是开发一个 game， 它不用特别的做成这个所谓的 Windows 8 style， 它还是可以不用去用特别用这一套 library。 那还有就是说刚才讲的，你现在喜欢的这个 JavaScript library jQuery RYUI blah blah blah， 大家都可以非常容易的整合。但是可能会有一些 compatibility 的 issue， 比方说 Ajax 的话，像 jQuery 可能会有这个它有一些这个 send origin policy 的问题，可能会跟Metro Style App 有点这个冲突，或者说刚才讲它的实作可能有些用到 plugin， 那会有 compatibility 的问题。那时间不多，我现在直接秀一个例子，就是说原本是一个HTML5 的 page， 在没有任何的改动下，它也可以成为 Windows Store App。 好， OK， 那我这边可以开一个，这个 HTML 的档案呢，这个 page 呢，它是以 HTML5 所写成的一个用 Canvas 所做的一个这个一个效一个展示这个 Canvas 效能的这个一个 app， web application。 那我可以在然后说我就建一个Metro Style 的Windows Store App。 不好意思，这个习惯还没有开过来。我把所有的档案贴过来，把 default改掉，在没有任何改 code 的情况下面，你可以看到，所执行出来的效果，跟你在 IE10 上面看到的 Web 上面呈现的效果是一模一样的，所以，你用 HTML5 除了可以开发Web 之外，你也可以开发这个。我想大概这个只有 Windows 或者是 iOS 的开发者敢在现场打开模拟器，不然时间可能会超时。那刚才怎么瞬间把 PowerPoint 关掉了？还在。所以。只要你，只要是你用这个 HTML5， 纯用 HTML5 的话，你几乎是不用改任何的 code， 你就可以把你的东西变成 Windows Store App， 然后 submit 到 Store 上面上架。那在工具上面，因为时间不多，我就用这个口述的。微软现在提供的工具 Visual Studio 2012跟 Blend 呢，这些都是 free 的，就是 Express 版这两个都有。那Visual Studio 2012在你在开发 Web 或者是开发像刚才讲的 Windows Store App 的时候，它做了很多的 CSS3 或是 HTML5 的支援。像左上角这张图呢，就是我在打一个 CSS 的入耳的时候，我打 Transform， 它有这个 IntelliSense 提示语法之外，我打 Transform 按 Tab 两下，它就会帮我卷出其他各种这个 Vendor Prefix 的语法，像是 dash Mozilla 啊，或是 dash MS 啊 ，dash O 啊 ，dash WebKit 等等。而且你只要打上面一个 rotate
minus 90 degree 的这个语法 ，Enter 按下去，全其他帮你改好。好，那像诸如此类，对于 HTML5 的开发，好，比方说你 include 了一个新的这个 JavaScript library jQuery 啊，或是一些 Canvas 的tool， 那 include 进来之后，好 ，Visual Studio 就会在背后帮你做这个 index， 所以你在写 code 的时候，语法马上就可以有 IntelliSense 的结合。那这个 Blend 的这个 tool 呢，主要是说它是以这个 design 为中心的软体，它的画面就是所见即所得，所以你改任何东西都是在视觉化的操作上面去改，但是它背后会卷出对应的 CSS3 或是一些 JavaScript 的 code， 好，所以如果说你的设计师不是那么熟 HTML5， 好，其实都有 free 的工具可以让他来使用。那好，介绍几个目前跟 Windows 8好这个 store 的这个比较相关的一些 tool， 好 ，third party 开发的，像这个 Construct Tool， 好，它是一个 HTML5 的 game maker， 好，一个游戏的 editor， 好，有点类似比较阳春版的什么 RPG 2000， 好，不知道各位有没有听过这个东西，好，那它其实可以，你在这个 editor 里面做完之后，它可以 export 这个很多什么 Chrome 的 OS 啦，或者是Windows 8的好 Metro Style App， 那我不太确定它未来会不会支援其他的这个HTML5 平台，好，也许会，也许不会，但它是一个 Open Source 的 Project， 大家可以去搜寻这个 Construct Tool， 好，可以去 study 它的到底效果是怎么样。那另外一个可能很多人有听过的一个这个 Cocos 2D， 好 ，Cocos 2D 的一个 HTML5 Game Engine， 好，那为什么我这边写 HTML Cocos 2D-X， 好，主要是它这是一个 Side Project， 好，它更 focus 在 mobile platform 上面，好，那它目前好也有一些 plugin 支援这个Windows 8，好，那或者是你要用其他平台，好，这个 Cocos 2D-X， 好，也可以让你这个开发好其他平台上面的 HTML5 的 game， 好，所以好，很快的下一个结论，好，就是说为什么这个今天跟大家介绍 Windows 8上面的这个 IE10 啊，或是 Windows 对 HTML5 的支援，好，主要是对于学习 HTML5 的这些各位这些 Web Developer 啊，或者是 Front End Engineer， 好，其实这样子的情况是让你可以扩展你的机会，好，就是多一个平台，让你有机会把你的 idea、你的 app 好扩散到全世界，好，那当然 IE10 好已经不是无瑕阿蒙了，好，这个过去大家讨厌的 IE， 好，跟各位一样都很讨厌 IE 6 7 8，好，但是9跟10好是做的真的不错。那 IE10 因为有这个 touch 的这个议题，好，我相信现在很多人可能也开始研究，好，因为我们友商这个 iPad 的这个 Mobile Safari 好也是强调一些 touch friendly 的这个问题，好，所以用一些HTML5 或是 CSS3 的方式来处理，好，可能对你比较轻松。那如果好未来大家有这个可以下载的投影片的话，有一些微软的这个 MSDN 上面的 link 可以给大家参考，好，来学习到底 IE10 的支援或者 compatibility， 甚至你想要从头开始学 HTML5 CSS3， 好，微软做了一系列的影片，好，放在当这个最下面这个 Channel 9的这个网站，来让大家这个免费观看，好，这个学习上面来讲，好，这个资源是很丰富。那最后打一个广告了，好，这个9月1号，好，微软会在奔雅国际会议中心，好，就是捷运南京东路站，好，办一个 IE10 的 Hackathon， 好，那其实主要都是大家来交流这个 HTML5 的技术了。那网址在好 bit.ly 这个短网址服务嘛，好，你就输入好 IE10 Hackathon， 好，你就可以到我们的报名网址，好，会要求大家填一些基本资料，让我们联络，然后有几个问题，好，考大家，好，避免大家只是来这个吃吃喝喝不写code，好，好，那其实虽然是 IE10 呐，好，我们当然希望，因为现在 Windows 8 RTN 有这个免费的评估版本，90天免费试用版本，好，那我当然希望大家可以这个不管是 VM Bootcamp 或者是直接找一台机器装啊 Windows 8，然后来测 IE10 的这个 HTML5， 那当然各位也。我知道台下很多人用这个 Mac， 好，那我也不强求说大家这个去换电脑，好，那你可以带 Mac 来开发，现场会提供机器让你做测试，好，那基本上我们的 baseline 就是在 IE10 上面跑的，好，没有问题的话就可以来竞争。那前几名的话，我目前听到第一大奖是
也不是第一大奖，可能是某一个奖是 Panasonic 的 GF5、哦、所以有兴趣的、欢迎来参加、哦、那主要是跟大家多多的交流啦、哦、我们以 HTML5 的技术来会友，好，希望大家这个踊跃的报名，好，那我们下个礼拜陆陆续续开始会联络通知，好，那我今天的话时间差不多、哦、所以如果各位有问题的话在这个会场看到我就再找我来谈，好，谢谢大家。